就现在这个物价，还得说像我这种多放，肉都打满之类的。我买纯瘦肉，我告诉你，11一斤，就是纯精肉，11块钱一斤。在我们这儿已经属于高价了，8块、9块、10块的都有。但是我买的是纯瘦肉，要贵一点。啊，对，我那就差不太多，我这个也得5毛钱，5毛钱1厘，那还有啥？那你一个蛋堡的那个成本都不会超过1块5、1块3到1块5，你卖10块钱3个，还有什么赚的不够啊？那100块钱挣50多块钱，这都有数的，那还有啥干不了的？你要不是我徒弟，你就跟我学一下，你保证能把你的成本干到最低，还得是味道干到最好。可以学单项肉馅的啊，觉得你哪项不行，我带带你。我一听说这个不挣钱的，你知道，就是说你要卖不出去，那没办法。但是你做的有毛病，你选址啊，或者说综合因素，你把回头客干没了。你要跟我说卖出去不挣钱，那你就找我就找对了。量能做上去，完了之后价钱干不下来，成本干不下来，这是你做的有问题，不专业。我带过老多了，老多就是本身就会做，在我这儿学的了，就为了给他降成本这一块。对，你要说便宜有便宜的道理，便宜是物价搁着呢。你把量优起来，你只能卖1个堡挣5块钱不现实。就现在这个经济条件下，就是我们东北反正确实是物价低，我们东北蛋堡也确实是便宜。但是你也没上辽宁的，辽宁蛋堡5块钱俩的都有，吉林辽宁的蛋堡5块钱俩的都有，3块钱1个的太正常了，3块5在那边属于天价了。你不信你问问直播间里的那个家人。你还想卖5块6块钱1个，你还想让人排队，都给咱家了，都给咱了，人家钱大风刮来的，人家不过日子了。1月挣多少钱呢？这玩意儿你就得跟着干这玩意儿得有过日子心，得慢慢来。卖1个蛋堡你就挣他1块6、1块7，你就让他常来，你常挣他钱。你一个还老想挣2块多，还想卖出量来，你还想挣钱。你要么你就人流量大，你就卖价，我就卖价格，1天我就卖200个蛋堡，哎，一个卖5块6块，哎，我就挣700、800。要不然你就像我们东北的没办法，卖的就是量。你要让我1天低于300个堡，就这么说，低于400个蛋堡我就不干了。这么辛苦还这么遭罪，1天
不挣500块钱以上。